好，各位同学，我们这礼拜进入到整本书最后一个 module 建立，啊，独立的 module 在后面就整合了，啊，好，那我们表定我们下礼拜考试，所以大家记得下礼拜期末考，啊，下礼拜考试，这样很意外。
密尔的突出来的斑点模型。密尔 CNP 模型之后呢，接着要开始怎样呢？填金属。上礼拜介绍过啊，钨本身在沉积的时候是用 WF6， 有很多的氟，所以避免氟会到处跑去石刻绝缘层，就会先布什么 TI 的附着层跟 TIN 的阻挡层，然后再填钨。所以钨填到上面之后呢，还是需要用 TI 把它先封起来。好，封起来之后呢，接着利用铝铜合金去做金属连接线。金属连接线做完十颗图案画完之后，又要再叠 USG， 也就是所谓的 IND 的 ILD1 或者是 IND Intermetal Layer 或是 Interlayer 的 Dilation。沉积上去的时候，因为每一层金属层都有图案的，所以你沉积上去又是高高低低的绝缘层。然后这时候又需要 ILD 的 CNP 再把它模拟，模拟完之后再开下一个密尔，填下一个钨，磨下一个钨，然后再下一层的金属化。然后再把金属封住，再一次迁移。所以你会看到每一个金属层啊，叠这个金属层之前会有一次迁移。这个金属层做完封住它之后，又会需要一次迁移。所以每一个 ILD 它基本上它前后各有一次迁移，啊，都会有迁移。所以你会看到。整个一直到最后的金属接线之间，你会看到你的层数越多，你基本上 CNP 的次数就会很多。好，每一次填金属会磨一次，填带 H 又会磨一次，填金属又磨一次，填带 H 又会再填一次。所以你会看到 CNP 的步骤次数非常的多。或者换个角度想，我们需要平坦化的部分非常的多。而在早期没有 CNP 的时候是怎么平坦化的？在早期还没有发展出 CNP 的时候呢，靠的是什么？靠的是所谓的再流动，啊，再流动平坦化，啊，那早期是因为这个绝缘层，啊，是 USG undoped 的 single glass， 后来会掺的铜或掺的磷，掺的铜跟磷的浓度越高，它软化的温度就会越低，但是不管再怎么低，也是高达800度到1000度。它是会软化，然后慢慢变成平坦。所以早期是用再流动的制程来去给它平坦化，但是再流动的制程呢，这个加热的温度太高，这个温度太高使得怎样呢？因为它的温度呢，800度到1000度会有两个 side effect。第一个是什么？如果我后面的这些 ILD 使用 BTSG， 如果是用热的再流动，两个缺点。第一个缺点是什么呢？第一个缺点，高温会让你的兜根再一次扩散，使得你的兜根模板不好控制，它会再扩散跑掉。第二个部分是什么呢？你已经有金属化制成，你如果使用这么高温的话，它会影响到你的金属，尤其是铝的熔点只有500多度而已，你还使用800多到1000度的再流动温度的话，你的铝就会溶解。所以再流动制成基本上只能在第一层下面的时候勉强使用，第二层以后呢？应该说，第一个金属层之后，在密尔第一个密尔之后的第一个金属层之后呢，就没有办法使用这种高温的再流动制程，因为你的铝会溶解。会溶解。所以呢，早期的平坦化，一种是你还不怕热，尺寸还很大，元件尺寸很大，一点点扩散你不 care 的时候呢，你可以使用再流动的绝缘层，就是 DPSG。掺杂 boron 跟 phosphorus 的 silicon gas BPSG， 也就是 SiO2 里面含铜含磷啊。但是呢，这只能在最下面。到后面的时候呢，我就不能用这么高温了啊。那首先课本来定义什么叫平坦化啊？全面性的平坦呢，这种高高低低的这个高凸起来的角度呢，要小于0.5度，也就是几乎是平的。但这个平的呢，有的是只有区域局部的平。有的是要全部的平，那有的是刚沉积完，表面是非常凹凹凸凸的非常多的话，它的角度就会大，那现在是有化学机械研磨，你看早期的时候就只能靠这样子，早期的时候如果你要用再流动制程的话，你千万就不能先做金属，金属要后做，因为金属没办法在这么高温的时候它会改变，电阻值会改变，所以早期是 MOSFET 做完就叠着 BPSG， 然后呢再加热。加热的过程都很会 diffuse， 但是这个 BPSG 呢就会再流动，再流动。
变得比较平缓一点，啊，就变得比较平缓一点，因为它有点，啊，流动之后分子会跑，啊，加热之后分子会跑。那再流动之后呢，接着用回石颗，干式石颗直接回石颗。那回石颗的时候，你就会看到平的地方是到达角度180度，只要不是平的地方到达角度，基本上都是大于180度的。大达角度比较大的会轰的比较多，比较平坦的地方会轰的比较少。所以呢，当你的沉积薄膜够厚，而它有高高低低的时候呢，你只要用 dry 去轰 ，dry 去在轰的过程中本身就会越轰越平坦，因为你的角度到达角度，只要你是平的，好，只要你是平的，只要有这个弧度的，只要有弧度的地方，它的角度，它的到达角度就是超过180度，那它接收到你一直轰击的几率会比较大，它就被蚀刻的比较多。所以反正到达角度比较大的就会被轰掉轰掉，那轰掉之后就产生利润，你到达角度就会再轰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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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呢，比较高的地方就会轰的比较矮一点，就会开轰的比较多，所以就越来越平越来越平。可是你要小心，不要轰一轰，等到很平的时候，哎，刚好又吃到 gate 就完蛋了。所以要么就要够厚来回石颗，这是一种做法啊。所以呢，一种做法就是使用干式回石颗，它会把比较厚的地方，因为到达角度比较高的地方，它会轰的比较多。轰掉之后呢，哎，比较高的地方就是会有到达角度比较多的地方，就再一次轰一轰，它就轰的比较多啊，石颗的比较多。这是这种做法啊。所以呢，早期要平坦化就是怎样呢？沉积，然后呢，石颗的时候到达角度的地方呢就被打掉，然后呢，再沉积完后再石颗，啊，就是一直沉积，一直石颗，一直沉积石颗，就会变成沉积完了石颗就平坦一块石，啊，再沉积再回石颗又会再平坦一次，啊，记得这就是这种办法，就是不断的沉积石颗，沉积石颗，沉积石颗，啊，它就会越来越平坦，越来越平坦，啊，它就渐渐的越来越平坦化，这是一种做法，但是很花时间。那还有一种做法是什么呢？选用光阻，啊，因为光阻是涂布上去的，因为是涂布上去的，所以最后的表面是平坦的，因为它是全涂上去的嘛，表面是平的，啊，表面是平，它不是直接用吸力啊，它是怎么用旋涂，旋涂的最上面表面是平的，然后呢，比如说这是阿塞，这是光阻，我们就找到一种干式石刻的器皿。可以十颗光阻的速率跟十颗阿塞速率一样，那正好我在十颗的过程中，我就可以等速度的十颗光阻十颗速度跟阿塞十颗速度一样的话，可以吃到这个地方，我光阻的距离十颗，阿塞的距离十颗，最后就可以施成比较平坦的样子。如果光阻的十颗率跟阿塞十颗率一样，那我是不是吃下来的时候，光阻的表面跟阿塞的表面应该是平高的表面，对不对？啊，因为如果光阻的十颗数跟阿塞十颗数是一样，那怎么做到呢？基本上就是使用 CFO 跟 O2 的混合气体变浆，因为打变浆就会打出自由基，自由基就会进行化学性的啊 isotropic 的时刻的加气时刻。佛是用来吃氧化系的，氧是用来吃光阻用的，所以它们混合在一起，佛是专门吃阿塞，氧是专门吃光阻。那你只要这两个的流量比调得好，那它吃司令的跟吃它跟吃阿塞跟吃光阻的速度有机会达到一样，但是光阻最终还是会吃的比较快一点。为什么？因为 CFO 在吃司令的时候呢，在吃司令跟阿塞的时候，它主要是找 SiO2 里面的 Si 去形成 SiF4 的气体，然后就会释放出氧出来，而释放出的氧又会帮助你吃光阻，所以这就是。这个流量再怎么调，光阻的时刻速率还是会略快一点，因为 CFO 在吃 SiO2 的时候就会释放出 O 啦，这释放出来的 O 又会去帮忙吃光阻，哦，所以变成一开始你可以调到十个速率一样，但是一旦吃到阿塞之后，阿塞吃完阿塞释放出来的氧又会去帮你吃光阻，所以光阻时刻速率就会略快一点。但是再怎么样，哦，它们的时刻速率只要是差不多，最后你把光阻剥掉的时候，你的表面就会变得比较平坦。所以这也是一种平坦化的方法，就是你沉积一次完之后呢，你直接涂布光阻，然后把找一个 recipe 是光阻跟你的带石颗物的石颗速率一样，直接把它平坦的吃下来，再把光阻去除，就会变得比较平坦一点，啊，就会变得比较平坦一点。所以以上这种做法，早期的平坦化技术，一个靠的是再流动加热，
你的唯一的缺点就是会高温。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回石科，就是用回石科的办法。那回石科来达到平坦化呢？两种做法，一种就是沉积回石科，沉积回石科；另外一种是用什么回石科呢？涂光柱后回石科，把光柱把塞满所有的孔洞，然后在石科的过程中呢，光柱跟你的带石科一起石科，那就会整个一起平坦化下来。啊，所以这样就变得比较平坦一点。啊，这时候再去沉积石科，哎，你就可以达到比较好的效果，而不是从一开始就直接一直沉积一直石科。所以你会看到，哦，这种你会看到像这种黑黑的地方，之前都讲到 spin on gas 是什么呢？这里的卷层也是用 spin coating 上去的。我们前面在新地的章节有介绍过说。薄膜的沉积除了 CVD， 还有一种就是像光柱一样的，是用 spin coating 上去的，就是先将你的 SR2 溶解在有机溶液里面，然后呢变成液态状悬浮上去之后呢，加热把水分蒸发掉，就会留下 SR2 的固态，只是品质很差而已。但是它也可以拿来去填洞，就比较不好填的洞就填它。刚刚讲过，悬浮是一个平坦化很好的做法。如果你很想要表面平坦，就是用悬浮。spin on spin coating 的方式，就像光柱涂布一样，把直接把卷层涂布上去就会是平坦，只是这一层的品质会比较不好，哦，但是你只是为了避免孔洞，总比有留下孔洞来的好一点，就是这样子，哦，所以可以看到这种的话，哦，可以使用再流动，哦，或者用 spin on gas 的做法来做。好，刚刚讲过，所以早期的平坦化，要么就是使用再流动，要么就是使用回石科，哦。那为什么后来发现再这样做下去不行呢？除了再流动温度很高，回石科再怎么回石科也不会说非常的平，因为它顶多就是把你表面从很粗糙吃到比较不粗糙，但还是有点高高低低，没有办法完全变得非常的平滑。那就发生什么事情呢？尺寸微小化的时候，前面讲过，你只要表面不平坦，你在局部光阻的时候呢，就会有局部的光阻比较厚，局部的光阻比较好。那你在显影的曝光的显影的过程中，你的 resolution 要好，你的解析度要高，你的景深就会很窄。景深窄，你的光阻厚的地方它就曝光不完全。如果你要让光阻薄的地方曝得很漂亮，光阻厚的地方它就曝光不完全。那光阻厚的地方你要曝光很完全，那光阻薄的地方就会过曝。就超过曝光时间，那反而会让更多不该被曝光的地方给曝光掉了。所以，因为微影的要求，微影的解析度要提高的同时，光阻的薄膜会变薄，景深会变小。因为景深变小，使得我们不希望光阻的厚度变化太大，所以就希望有更平坦的表面。所以为什么要用显影？是因为我现在对光光的要求度很高，曝光的精准度。要求提高，所以就必须要用到显影，所以在点二以下就开始使用了显影。所以你就会看，如果今天你的金属沉积的表面如果不是平坦的，有高有低的情况下，你金属沉积上就这样子，有高有低，那这时候就会发现一件事。有局部的地方金属在连接线，金属线的地方有地方特别的薄，有的地方特别薄，那电流在流通的时候，电流特别薄的地方就会导致有比较高的电阻，所以我们不希望金属沉积上去的时候呢会有高有低，有厚有薄，尤其金属呢前面上礼拜我们教金属化的时候，你有 CVD 也有 PVD， 那如果是 PVD 的话呢，它侧壁的晶粒覆盖率更差。PVD 的金属就导致这里会更薄，那局部薄化就导致局部的电阻会变得比较高，会比较薄，那个地方就容易发烫。再来，当你如果出现高高低低沉积完金属之后，接着你要去做图案化的时候，当你上了光阻，悬浮光阻，光阻表面是平的，可是这个地方的光阻比较薄，这个地方的光阻比较厚，当你在曝光的时候呢，你想要让这里曝得很清楚的时候。那就是刚好铺到这个地方，这个厚度可以铺得很清楚的时候呢，那这里的光柱就只有这里厚度可以铺得很清楚，那这里下地方就没有被曝光到，因为景深不够，这个地方就没有被曝光到，光柱就可能会铺不干净，会残留。可是如果你把这个地方铺得很漂亮，要铺这么厚的光柱，都要把它能够显那个曝光到，吸到光，那这里曝光完全的同时呢，这里光柱比较大，那
那你这里用同样的光源剂量的话，同样的光剂量的话，这里就会过曝。过曝的情况下呢，就连侧壁都会曝光，因为光打下来之后会反射嘛，光打下来会反射。所以当你的光源、你的光子越来越多的时候，光的剂量太多的时候，它就会向侧下面曝光，就会侧向曝光，那你的形状就会distortion掉。所以只要你的表面是不平坦的，你就很难达到高跟矮啊、不同的高低落差，造成你的曝光没有办法达到好的resolution，所以就需要平坦化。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即使你的曝光完全，在时刻要把金属吃断的时候，只要你有高低的落差，有高低落差的时候，在时刻的过程中就会形成spacer， 就会残存 spacer， 因为在这个地方的存质厚度是最厚的。好，之前在平湖的时候经常我就要看地方这样子。好，这里的厚度到这里，因为 state coverage 的问题，侧壁也会有一定的厚度。可是干时刻的时候只看存质高度，干时刻的时候我吃完这么厚，吃完这么厚。可是在这个地方呢，它的厚度是这么厚。当你吃完这么厚的时候，还有这么厚的金属没被吃掉，所以这里的金属就会残留。你在抓一群的时候，吃下来的时候，这里就会有厚厚的金属残留住，所以就变成这样，就会有金属残留。而如果你想把这个金属吃干净，你可能就会一直轰击，一直轰击，那其他地方就会 overaging， 就会 overaging。所以平坦化的好处是什么呢？平坦化的好处呢，第一个是否曝光，第二个是否蚀刻，你的 overaging 量就不需要那么多，因为大家的产品的高度差不多，可是如果你有高有低，就会形成 spacer 地方，这个地方的残存物就很难去除了，基本上干死很难去除。通常有间隙壁的地方，你想要清除干净，都要吃屎壳，因为确保侧壁可以吃干净。你用干死壳，你要吃很厚的厚度，那其他地方就会 overage 的太严重，就没有办法。所以平坦化的好处不只是为了曝光，还为了蚀刻的时候要减少过蚀刻。减少 overage 的量，就是这个意思。好，所以呢，刚刚讲到为什么要平坦化，为了蚀刻 overage 少一点，为了什么呢？为了沉积金属的时候不要有局部过薄的地方，为了曝光的时候可以大家的光组厚度一样厚，对深入隧道。好，所以呢，我们看线壁主要用在哪里呢 ？STI 的时候要需要磨。还有什么戒烟纸需要磨 ，ILE 电壁的时候需要磨，当然还有什么形成汤层在填金属的时候，金属会多填出来的部分也需要磨。还有就是做低润的时候，这部分就不讨论，我们主要讨论CMOS逻辑电路。做低润做 memory 的时候也会需要啊，这个地方比较复杂一点啊，这地方我们先不介绍，主要再介绍前面这几种。好。哎，这张图跟刚刚那张图是差不多的。好，课本就来举例告诉你啊、哦。你只要看到有污的地方啊、哦，电晶体在这里，那旁边就是康泰里面这个灰色白白的就是污，污在填进去的时候就会满出来，所以需要吸烟滴。所以只要看到有污的地方就会吸烟滴，然后呢，接着就会填不同的金属层。那金属层结束之后，要用 ILD 去封住它的时候，又会高高低低的，啊，这时候又需要磨，啊，所以你会看到需要有许多的 USG 的 CMP， 也需要很多 tungsten 的 CMP， 所以填物的时候需要 CMP， 然后填绝缘层上去的时候也需要 CMP， 啊，这个跟大家讲过，所以从这里你们就会发现到。基本上 CMP 主要可以分为什么呢？一个叫做介电子的 CMP， 而我从我们刚刚例子可以看到，整个 CMP 可以分为介电子的 CMP， 而介 CMP 的对象主要是谁 ？SiO2， undoped single gas SiO2。另外一个 CMP 就是什么呢？金属的 CMP， 以谁为主轴？钨，以钨为主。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说，我们在做CMP的部分呢，主要可以分为两大类，一个是介电子的CMP，一个是金属的CMP。而介电子的CMP的材料主要是以 SiO2 为磨的对象，为蚀刻的对象，而金属呢，主要是以钨为主要蚀刻的对象。那
手呢是什么呢？还有一种更像是铜或者是铝铜合金。那我们之前介绍过，在后贯金属在避耳钨之后呢，我们还有一种办法可以做铜制成，也就是现在在做铜制成。用钨通常是比较深比较窄的洞会用钨，可是到后贯制成后面金属连接线洞不需要那么小的时候呢，填洞就不会使用钨了，就会使用铜，因为铜的电阻比较低。用钨是因为钨的填充能力比较好，所以不好填的洞会用钨。但只要这个洞是好填的洞，我们就会选择电阻比较低的，因为毕竟电阻越低越好，导电率才会越好，所以就会使用铜。那之前我们在讲到铜制成的时候介绍过，铜制成是怎么做？它最后就是康内下来，上面又还有连接线的时候是怎样？你可以直接吃两个深的洞，然后再把上面卷子吃下来。你可以先吃一半，然后再吃两个，有两阶段的吃法。那时候介绍过，那这边再介绍的是我这边。哦 ，Hamas 的吃段哦，光主吃完之后留下 TIN 的 Hamas， 然后这里是 Alpha， 然后呢干式十颗，光主吃这两块吃下来，哦，吃下来之后呢，哦，接着再把中间这一层拔掉，然后再吃下来，那因为两边有 TIN 保护住，就会吃下来，吃成这样的形状，就变成两个坑内，那这个两个坑内是要短路的时候就这样吃，哦，然后呢接着呢电镀铜进去。铜就变不进来，啊，那这时候呢，这两个壁耳啊，短路借由这个铜短路在一起，所以这个铜呢，我们之前技术家介绍过，它是有一个很薄很薄的 PVD 的铜的种子层，然后再电镀把整个铜涂上去。那铜呢，因为很会扩散，所以呢，在不同之前要先叠什么金属？上次有介绍过碳 ，Ta 跟 Tn， 啊。至于这里没有画，但是大家知道，我们现在介绍金属化制成的时候介绍过，铜因为很会扩散，很会扩散到阿塞里面跟 silic 里面，所以一定需要有阻挡层碳或者是氮化钾 Tn， 好，是这里没有画。然后电镀铜上去的时候呢，铜又覆盖了整个表面，接着还需要细线滴把它磨掉。所以金属的细线滴除了钨之外，还有一个就是铜的细线滴，啊，铜的细线滴。所以整个细线滴的对象现在知道了，一个是绝缘层 SRO， 一个就是金属，金属可能有钨，可能有铜，或者是铜铝合金啊，哦，这些材料。那细线滴的基台示意图呢，如同这样子啊，它是一个平台，然后有一个研磨垫，研磨垫表面呢是一个软性材料啊，哦，软性材料但是凹凹凸凸啊，然后呢？Wafer 晶圆要放在一个模具里面，这个模具呢会把这个晶圆固定住。哦，晶圆就是晶圆就是这个斜线的灰色的，哦，白灰色的，然后卡进去之后固定住，然后这里呢这个固定环里面呢会有弹簧，避免怎样？如果是硬的，万一刚好压下去，那有些地方比较凸出来的地方就被压坏掉。所以一定要有弹性，这个弹性呢有两个地方保持着，一个就是这个夹具的这两边会有弹簧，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研磨垫本身表面是软的，避免说比如说杂机漏出来，哎，这样压下去杂就压扁就坏掉，或凸出来的金属一压就坏掉就扁掉，哦，通常是软的。然后呢，接着这里呢就这里又还可以有一个孔洞是通入什么呢？通入所谓的研磨架或是研磨椅，啊，研磨椅。这个研磨液呢，它有两个用途。这个研磨液就很像各位什么呢？各位想象，线粒就是研磨嘛。传统的研磨，大家比较可以想象的是什么？除了木工在做用砂石磨木头之外，还有一种是什么呢？就很像刀子，有没有？很多菜刀是也要磨嘛，对不对？也需要磨。而在磨的过程中，是还会洒水，啊，有点夸张。晶圆的在磨的时候，晶圆跟这个表面。这就有点像磨刀石的，研磨垫就很像磨刀石的概念，而你的刀子就好像很精准要去磨它，啊，但是呢，我们又很害怕纯的物理性机械研磨，基本上就是会伤害到表面，因为是利用物理作用力把它给撞掉，把表面子撞掉，所以在磨的过程中，其实基本上表面会损伤，而晶圆表面是半导体元件，多么敏感，很害怕会损伤，所以基本上在磨的过程中，它靠的其实主要不是研磨垫去。硬给它磨掉它，因为刚讲过研磨垫是软的，它靠的是什么呢？这个研磨浆，这个研磨浆它本身是个
酸或者是碱性物质。这个碱性物质或酸性物质本身就可以跟你要磨的晶圆的表面产生化学作用。化学作用呢，可能是氧化，也有可能是其他的反应，让你表面产生比较好磨的材料，比如说变成氧化物，比如说金属钨就变成氧化物比较好，氧化物比钨还要好，因为纯的金属会有延展性，纯金属有延展性会不好，它把它变成氧化物之后，变成介电子之后，再去把它磨掉它。所以首先这个研磨浆呢，它本身就提供化学反应，而这化学反应呢，可以是辅助研磨的过程。第二个就是这个研磨浆里面呢，它会有微粒，细小的微粒，这个微粒呢就是拿来做那个物理研磨的机械研磨用的，就像砂纸表面的凸凸的东西。研磨浆里面就含有这些小颗粒。那一个最好的形容词就是高露洁牙膏，大家知道牙膏有没有？牙膏的广告有没有？挤出来牙膏就像是研磨浆一样。这个研磨浆里面，这个牙膏里面还有很多颗粒，有没有？广告不就讲吗？哦，高露洁牙膏挤出来里面还有颗粒，你在刷牙的过程中，高高低低不平的地方，那里面颗粒就会挤进去了，对不对？然后帮你再磨磨磨磨磨，然后你再把它透过研磨浆再把它洗出来，一样的道理。就等于是这个研磨浆本身是个酸质或者是碱性的化学液体，它帮你做化学反应，帮你蚀颗，同时里面的小微粒，这小微粒可能是什么？如果你磨的是介电子，这个小颗粒是二氧化锡颗粒，二氧化锡的小颗粒；如果是金属的话，就是氧化铝颗粒。那这些颗粒呢，就是帮你去磨掉被氧化的材料，它被氧化之后呢，再利用这些微小的氧化物颗粒去把它磨掉，去把它刮出来，去把它刮掉，它表面就会刮了。所以呢，这里就会向下压，然后呢，有碰到研磨浆，研磨浆里面的细小微粒跟研磨浆的液体碰到晶圆表面，就会跟晶圆表面产生化学反应。化学反应让表面氧化之后呢，微小的颗粒呢再去碰到这些氧化物，然后你再用你往下压，然后磨，一直旋转磨，在磨的过程中，这个微小颗粒就会把你表面的材料给磨掉。就一直磨掉，所以呢，这有点像，这所以它的功能其实蛮像刷牙，就很像刷牙一样，就把它越刷越平，越刷越就是在洗颗，把表面的凸出来的地方都给磨掉，磨掉，磨掉，好，这样子磨掉。所以整个线粒的概念就是那个样子，那后面只再去这些概念再多加一些赘词。所以你看，研磨链本身就是由多孔有弹性的聚合物材料所组成。那所以这研磨链呢，就很像牙刷，这研磨链的功能就很像牙刷，然后呢，它的性质会影响到线皮的品质，会影响线皮，因为你在磨的时候，不止那个微粒在磨，连牙刷表面会跟着磨。所以衬垫的表面，衬垫表面有很多的那叫什么？钻石粉。因为钻石是硬度最高的，如果你要纯物理研磨，那就是钻石表面最会磨了。我记得我们日常生活中有什么东西就是用钻石，到钻石去磨的，我忘记了。所以拿来研磨的时候，如果就好像磨刀石，如果表面是钻石颗粒，哇，那硬度最高，有没有？那磨一磨那个最磨的最厉害啊，但一般不会用到那个，一般就是石头啊，对，所以。这个衬垫呢，本身衬垫的要求是什么呢？要耐磨，而且在磨的过程中，因为你磨的过程中你会摩擦嘛，因为你靠的是微粒在摩擦来去除掉，所以在摩擦的过程中会生热，磨的过程中会生热，所以呢，要能够耐用，要能够耐，第一个耐温，第二个在压的过程中可以耐压缩，这样子才能够磨好。但是我们都知道，这种东西终究是消耗，等磨到它已经疲乏了，或是磨得不好了，就要换。所以 CMP 最不要判断是到底磨多少要换一次，否则你磨第一片跟磨第100片，用同样的衬垫去磨它，磨第一片的时候状况最好，磨到第100片的时候，它自己都渐渐会失效。所以这个衬垫也是需要换。或者它表面的弹性不够，要再回去重新再塑，重新恢复它的弹性后，才再拿来用。所以你看到这有 C，
金元要压到秤垫，有被秤垫碰到的才会被磨掉，没有被碰到的地方就不会被磨掉。所以凸出来的地方就先被磨掉，先被磨掉，它就继续向下压，凸出来的地方就先被磨掉，哦，然后最后就磨到整个秤垫碰到的时候呢，哎，凸出来的地方就会跟着磨掉，哦，就磨它，哦，所以。所以较平滑的研磨垫表面，哦，如果你的表面是比较平滑的研磨垫，你就想着是像砂纸一样，磨做木工的砂纸，有粗的跟细的。粗的呢是可以怎样呢？大致的粗磨可以让全面的地方呢平坦化达到比较均匀。那细磨呢，就是你的砂纸颗粒比较细的话，它就只能造成怎么讲？如果粗糙度差异很大，它磨的效果会不同。比较粗糙的，你用细磨的话，对它影响不大；反而是比较平坦的，你用细磨砂子去磨它会比较平。那粗磨砂就是不管表面是粗糙的还是平滑的，它都统一给你弄成相一样的表面程度。那研磨垫也是，如果你的研磨垫是比较平滑的，它就像是比较颗粒比较小的砂子一样，你在磨的过程中呢，它只有短的地方。较短的均匀范围内而已，它没有办法达到整面性都达到差不多的均匀度，它只有局部的均匀度 OK。但是不同的粗糙表面，磨的效果会不一样。这是因为较平滑的研磨垫，它的选择比较差，它的形貌选择比较差。好，但是比较不平滑的、比较粗糙的研磨垫呢，它的形貌选择比较少，因为我就是很粗鲁的，大部分都全部抹一遍。哦，那使得大家都无差别的得到差不多的形貌，那这时候再来放平滑的，比较没有选择题的，那大家一起平台化，哦，这样子。所以，其实，在 CMP 呢，基本上也可以分两步骤，一个就是粗磨，一个就是细磨。哦，粗磨就是在高低落差很大、很不均匀的时候，大家都磨到一个差不多之后，哦，磨到差不多之后，再用细磨的无差别化的去给它磨平。所以 CNT 的概念基本上就跟砂子在磨东西一样，只是传统的砂子就是单纯的物理研磨而已，机器研磨，而 CNT 呢还需要掺化学的东西进去，啊，还需要借由化学反应将你要磨的东西氧化，哦，或是酸化掉之后，让它变得比较好，再用里面的研磨浆的吸附为例，它不是只靠秤垫磨，它也要靠刚刚讲的那个研磨浆里面的小颗粒帮它吸附。就像牙刷在刷牙，不只是靠牙刷的刷子，也要靠牙膏里面的那个细小颗粒去磨它，一样的道理。所以在整个 CMP 的过程中，你的秤垫会越磨越平，越磨越平。所以每磨一段时间，每磨一定的片数之后呢，就要重新更换你的研磨垫。就需要更换你的研磨垫，重新调整一次。那这个就是更放大的吸引，刚刚讲过，固定环里面两侧的固定环里面有弹簧，哦，有弹簧，避免你直接把薄膜压到平台的时候直接伤到，所以会有平台平滑变成是凸出来的，就算碰到了，它还是给你一个弹性，哦，还有固定器存在，哦，这样子，所以这就是一个研磨头，哦，或者叫晶圆载具。把微粉放到研磨头上面，再把研磨头放到 CMP 的平台下压，然后转转转转转转转磨磨磨磨，啊，在磨的过程中又要一直添加研磨液进去，啊，这样子。所以研磨液的本身的选择很重要，研磨头的控制也很重要。那再就是那个研磨平台，刚才前面的衬垫。秤垫表面呢，就是我刚才讲的牙刷的部分。秤垫的表面也有很多钻石微粒帮你磨，但是钻石本身硬度很强，你直接去磨它可能会伤到晶圆表面，哦。所以呢，基本上表面呢，除了钻石微粒，还要 coating 一层金属层，哦， coating 一层金属层在这边，哦。所以这就是一个垫片的调整器，通常是一个钻石底部的旋转盘，哦。扫过研磨垫，这是用来干嘛呢？这是用来我们前面讲过。研磨垫原本是就像砂子，原本是很粗糙的。你磨磨磨变平坦化之后，你要再全拿回去重新制造，要把表面重新粗糙化，怎么办？哦，就是拿这个不锈钢刷，哦，去把你的研磨垫呢再重新的
磨它，让你表面再回到凹凹凸不平的地方，又可以回去磨。哦，我前面讲过，研磨液有比较平坦的跟比较粗糙的，那比较粗糙的用久了就会慢慢变得比较粗滑。那你要拿回去重新再塑的话，就是使用这个，这叫做垫片调整器，就是你磨完之后，你的砂纸表面研磨垫粗糙度不够了，回来压一压，再压成许多高低不同的表面之后，再拿去磨。哎，磨的 A 又变平了，再拿回来压一压，哦，压一压之后呢，你的研磨垫表面凹凸就会再出来。因为大家讲过，研磨垫的表面是一个具有弹性的聚合物，有没有？它有弹性的，所以当你拿去化学机械研磨的时候呢，它磨到越来越平坦的时候，你就拿回来再重新在这个不锈钢平坦表面压，再把它压成凹高高低低的形貌，哦，你的研磨垫又再重新变成粗糙，又可以拿去当出磨使用，哦，就是这样。所以这垫片调整器就是用来调整你的垫片，当你的垫片线变垫片不平滑的时候，再回来压一压。好，再又讲到研磨浆了。刚讲过，研磨浆就是你的牙膏了。哦，这些牙膏里面有什么呢？它是个液体，所以它里面会有 DIY 的，里面再配一些悬浮液。那这些悬浮液呢，可能是酸，可能是碱，所以还需要有个 pH 值的调控器，调整到你要的酸碱值。因为不同的酸碱值，化学反应会不一样，它后来化学反应出来的生成物的种类会不同，所以需要调节你这个研磨浆里面的酸碱度需要调整。然后呢，里面还会再掺一些氧化剂，前面讲过，它的目的就是要怎样呢？氧化金属表面，让它变成金属氧化物之后再去磨它会比较好，否则纯金属会具有延展性不好。所以把这三个呢，把皱位混合在一起，就变成研磨浆。研磨浆再通到我们的 CMP 的基材表面，再用衬垫下去磨它。好。